少资源你少得意呢，在我蒙恬没出手之前，我让你嘚瑟嘚瑟。白面还在挣一切皆浮云，在你没有遇见真神之前，你会觉得自己很了不起。而我顶着泉水也丝毫不惧，这便是我蒙恬的底气。少资源还算是年轻一辈中态度比较好的了，不像那可露露一天不打上房揭瓦。来峡谷这么久了，都是峡谷的老人了，还总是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。跟鲁班一样，都是得抽时间出来打一顿，没时间也要安排时间，按时教育教育才会老实。所以故事就是从嘲笑峡谷三爹开始的。岁月不饶人，峡谷三爹也开始长皱纹了，但也不是尔等能轻易挑衅的。那年春折弦月偷梅，素来上弦月偷梅。一心，你不打个篮再走吗？也对哦。那我上河。单身又单身，脖子扭扭，屁股扭扭。这里山势险峻，只怕藏有妖计。笑笑笑笑脸妈的笑笑笑的笑出来想给个唱。来，施来老孙一棒，妖怪哪里逃？悟空，不得无礼。好呀，干巴爹。亚麻爹，亚麻爹，亚麻爹。发起进攻。新技能开启，群星闪耀，同志怒月。苏醒了，猎杀时刻。瑶妹，你有被动吗？我救你出去。有的。想念那个不下雪的冬天。主宰暴君，获得强化，后。
结束了。一日为父，终身为父。站得痛快！亡人呐，请再次庇护这座城。我的狗像我，我像我的狗。向文明低头。这是谁的小鹿？真他妈牛逼！这次换我来保护你吧。我会换一种方式陪着你。是之中，淮大风，宋九重，东方既明，战个痛快，月光啊，闪爆他们！是时候结束了，跑吧，冲！Unstoppable! Dancing! 排场！我杀了你！